雷马铁克2合1气动除锈枪凿刀组，多功能广泛用途，适合 DIY 或是专业工作者。19针高效除锈针通过高频率振动，能够快速轻松去除表面铁锈和顽固残留物。附上4种不同的凿子，可切割金属、凿洞、拆除水泥墙壁、瓷砖。凿子可依照不同工作需求做更换。2合1气动除锈枪凿刀组，可运用在建筑、汽车、金属加工，广泛用途，快速、简单、好操作。